哇，好香呀！贝拉，你闻到吗？是魔法学院餐厅飘来的香味。大锅煮先生在煮什么好吃的呢？你不知道吗？今天是元宵节，那香味是七彩汤圆。我还记得去年元宵节，维利吃了三大碗呢。哈哈，别笑话我啦。辉夜校长说吃汤圆是祈求阖家幸福。祝愿各位元宵节快乐，团团圆圆，和和美美。